好色輕浮，務必遠離。我係子琳，今晚嘅藥方係遇見只看重外表、心懷輕浮念頭之人，一定要及時避開。倘若你願意展露自身容顏優勢，就要有底氣避開只識貪圖美色嘅好色之徒，唔好輕易俾對方靠近。倘若願意同異性交心，就要細心分辨對方目的，分清佢係看重內心抑或只貪外表。世間好多假意靠近，只係貪圖一時視覺快感，從唔想用心對待你。兩個人能夠長久相交，從唔靠外表吸引，而係內心互相欣賞，彼此看重靈魂先係緣分。只貪外表只會帶來短暫曖昧。難道唔分辨對方初衷就隨意相交，唔會飽受輕薄對待？我係子琳，遠離輕浮，自重自持，點個訂閱，願你從此百毒不侵。